在上个视频的最后，给大家留下一个问题：轮船底部最前端的大鼻子是什么作用呢？其实这个大鼻子的专业名称叫做球鼻手，它存在的主要作用是减小轮船的兴波阻力。那么什么又是兴波阻力呢？顾名思义，就是因为船只前进时，在其前方及侧方推起水波而产生的阻力。水波也是能量传播的一种形式，冲浪选手甚至可以乘着船尾的水波而前进。任何漂浮在水面上前进的物体，都会因为兴起波浪而耗费额外的能量。小到水面的游禽，大到远洋轮船，都会受到兴波阻力的阻碍。因此，要减小兴波阻力，就要设法减弱船舶所兴起的波浪。波动最令人着迷的特征，就是它们可以因为彼此的相互干涉而加强或者减弱。我们来看下面的实验演示。红色的一列波可以看成是基础的波动，如果想要加强它的波动幅度，我们可以设法创造另外一列与其相位相同的波来干涉叠加。简单点说，就是当2号波与1号波的波峰与波峰相叠加，波谷与波谷相叠加，就会导致原波动增强。反之，如果想要减弱1号波动的波动幅度，则可以设法创造出另外一列与之反向的波。也就是说，2号波的波峰与1号波的波谷相叠加，2号波的波谷与1号波的波峰相叠加。如果能够做到完全反向的话，甚至可以使得波动彻底消失。这种方法真可谓是使用魔法来打败魔法。而球鼻手的出现，正是基于这样的消波思路。早期的轮船并没有这种设计，其船手就会在船身周围激发出一列水波，而导致大量的动力损耗。但是如果加上球鼻手的设计，就可以在原船手前方激发出一列与之反向的水波。两列水波干涉相消，就会使得船只激发的水波大大减弱，从而减小了船只的兴波阻力。可以简单概括为利用球手波压制船手波，从而达到消波的目的。两只体型相近的船在水中前进时，普通的船手可以看到明显的船头激波，而装有球鼻手的船型，其船手的波动大大减弱了。不过球鼻手虽好，但也有它的缺点。由于干涉相消的条件非常苛刻，必须满足某一相对固定的行驶速度，而影响船只的机动性。因此，球鼻手多出现在大型远洋轮船这类航速相对固定的船只上面。它可以提高燃油的经济性，当然也可以提高舰船的续航能力。而球鼻手的位置和空间也为声纳系统提供了一个理想的安装场所。这里远离船尾发动机和螺旋桨的噪声，有利于提高声纳系统的灵敏度。所以这个大鼻子不仅能够起到优化动力的作用，有时也负担着轮船水下眼睛的作用。当然，船体所受的阻力不仅与船头的激波有关，也与船身整体比例以及侧舷和船尾的结构有关。近些年也出现了外形更加科幻的双体船甚至3体船，它们的甲板面积更加宽阔，船身也更加狭长，且设计师引入了更多流体动力学的理念，从而获得了更高速也更高效的航行效果。例如视频当中的双体船，它的航速更高，但船体周围的水波却更小，这便是得益于其独特的船身设计。同学们也好好学习，将来一定能够设计出更加高效的船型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点关注不迷路哦。同学们还有什么问题，也可以在评论区讨论哦。